来句狠话，今儿我就把这话撂这儿了。我是目前全网唯一一个还原的这么像的人。Hello， 大家好，我是幸福的眼泪。这不是最近家里山楂比较多吗？我要是不用它多做点好吃的，都对不起那棵山楂树。看好多小伙伴都说稻香村的山楂锅盔好吃，所以我就认真研究了一下。说实话，做之前我都没吃过稻香村的山楂锅盔，买来尝了尝，我也感觉味道还挺不错的。它的皮是酥软的口感，馅儿是酸甜口，但是很柔和，又没有那么的酸。售货员大姐说，好多人都喜欢买这个。我在门店买的基本上都是用这种纸袋装，上面也没有配料表，硬做的话应该是有难度。但是在吃这方面我可聪明了，打开手机搜索一下买家秀，这不就找到配料了吗？感谢给我提供配料表的吃货朋友，因为有了你，我才能做出山楂锅盔。比心。稻香村这山楂锅盔配料表还挺干净，基本上没什么添加剂，懒得做也可以买来尝尝。但是自己做是一种乐趣，也是一种挑战。至于我做了多少个，调整了几次配方，我就不跟你们嘚瑟了，痛快点，直接上最终配方和做法。先来做内馅，内馅要用到山楂糕、蜂蜜、熟的低筋面粉、西瓜籽仁，还有干桂花、玉米油、糖。面粉我是蒸熟的，盖上保鲜膜，放到蒸锅里蒸半个小时，蒸完以后它会结块，然后过筛就可以了。内馅做起来挺简单的，山楂糕里放蜂蜜、糖、油，然后把它们抓匀。然后再加低筋面粉，抓匀，就是这样一个状态，它能搓成球。然后再把瓜子仁和桂花放进去，抓匀就可以了。给它分成22克一个，可以分16个，盖上防干。再来做山楂锅盔的皮，猪油、绵白糖、低筋面粉，这个不需要熟的，用生的就行。全蛋液、小苏打，小苏打里先加一点点的水，1到3克，给它化开。猪油里边加绵白糖，搅拌均匀。其实最好是可以下手搅拌，因为手是有温度的，可以让这个糖和猪油混合得更好。拌匀以后再加入蛋液，再搅拌均匀。然后再加小苏打，拌匀，再加入面粉，用手抓匀就可以了，形成一个面团。这个面团是比较软的，面粉的用量大家可能还要根据自己用的粉的吸水性还有当地湿度情况进行调整的。整形的时候压完以后皮不会裂，就说明这个皮的软硬度是比较合适的。可以把材料先都除以4，先做4个，看看状态怎么样。最后拌好以后，这个皮就是这种状态。分成30克一个，这个配方可以做16个。然后可以先把色素调一下，我用的就是这个做蛋糕的红色素。有的商家买模具和印章是提供色粉的，用色粉也行。不管是色素还是色粉，加一点点水，给它化开。然后放上厨房纸，太湿的话就多放几层，这样就可以了。色素调完就可以包馅了。这个面皮可以不松弛，想松弛的话松弛个10分钟也行，但是包之前一定要这样搓一搓，这样包出来的表皮会更光滑。这样搓是为了让材料能再更好的融合。然后就把皮打开，把馅儿滚圆放上去，慢慢的收口就行了。基本上还是挺好封口的。在手上再搓几下，让表面变光滑，这样就行啦。这个是在淘宝上买的山楂锅盔的模具，是50克的。我这个生胚皮加馅儿是52克，放上去压好以后满满当当正合适。压的时候最好不要用手直接压，因为我们的手心它不是平的，压完以后它表面是鼓的，
在上面放一个油纸，然后找一个刮板轻轻的给它压下去，这样压完以后它表面就特别的平整。我这做了好几回了，第一个压完以后这个边总是会有点开裂的，我分析可能是因为我手干把皮的油吸收了一部分，皮干了就有点裂了。包第二个的时候因为手上有油了就不会裂，包第一个的时候也可以手上先抹一点油，这样应该就不会裂了。看这第二个是不是就挺好的，后边基本上就都不会裂。我一共做了16个，分2盘烤的，这放久了表皮也干，所以做好一盘就先烤去，上边盖上章。在开始包的时候就可以把烤箱预热上了，包好以后烤箱刚好预热好，把它放到烤箱的中层，我是用上火190度，下火150度烤了13分钟。烘烤结束取出放凉就可以了。具体的烘烤温度和时间还得根据自己的烤箱还有你那个烤盘的导热性做调整。当天烤完凉了以后，那个皮是酥的，然后等你放1天再吃，那个皮就是酥软的口感了，又酥又软，真的很好吃哎。就是我做的这个吧，也是第一口下去是有点酥的，但是这个皮又很软，然后这个内馅也是酸酸甜甜，口感也是比较柔和的，也特别好吃。就说这个味道吧，你不可能跟稻香村那个是一模一样，因为材料毕竟用的不同，但是它那个酥软呀，还有那个酸甜柔和的那个口感都达到了。我老公说他觉得比稻香村的更好吃。今儿我就把这话撂这儿了，我是目前全网唯一一个还原的这么像的人。今天就到这里啦，感兴趣的小伙伴们也试试吧，我等你们反馈哦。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关注、点赞、评论、转发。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啦，拜拜。